大家好，欢迎大家学习我们的系列课程职业规划52个深度解答。我们今天要分析的问题是，当领导利益和客户利益产生冲突时，我该对谁负责？我是大家熟悉的王鹏老师。首先欢迎大家在课程的评论区留言和提问，你提出的任何问题都有可能被我们选中专门做一期课程讲解。当然呢，也欢迎私下的提问啊，这里有我的联系方式。好，我们接下来看一看我们这个同学的具体的困惑。那这个同学呢是这样问的啊，他说我进入保险行业有2年多，刚开始呢对产品懵懵懂懂的，大多数时候呢都是跟着领导学怎么给客户介绍啊，慢慢对自己呢这个对产品懂了一些，也知道不同情况下该给客户介绍什么样的产品。那这一段呢，领导非要让我给客户推荐公司的新产品，但是有些客户根本就不适合这个产品，领导说完不成推荐任务大家都要挨罚啊，我该怎么办呢？是以领导利益为先还是客户利益为先呢？这个问题简化一下，就是我们经常遇到的这类啊问题，叫领导公司利益啊和客户的利益，我们应该照顾谁。这个问题其实在现实的工作里面还是蛮常见的，因为有的时候可能就是你需要卖给客户他不适合的产品啊，你可能就会心里觉得不舒服。那有的时候呢，也有可能是因为照顾到客户的利益要损害公司利益啊，你犹豫不决。那么这类问题包括这个实际啊，我们看到这个保险行业的这个朋友提出来的这个问题该怎么去分析呢？来看一下我们职业规划师的分析思路吧。首先第一个呢，有一个直觉的回答。这个问题呢，无非呢典型的这个思路就是两个啊，因为我们在公司内部呢也问了一下公司的小伙伴啊，大家呢都会有不同的意见。那么一类意见呢，就是第一叫做领导和公司利益为先。什么意思呢？就是你领的谁的工资就要为谁说话啊，拿公司的钱替客户说话，这个就叫吃里扒外。那这是一个比较主流的意见了，因为毕竟公司给咱们开工资嘛。啊，你说这个对不对呢？也对。那还有一类意见呢，就正好跟他相反啊。另外一波同学呢就说，那这个我觉得应该客户利益为先。为什么？因为人要有职业底线和职业道德嘛，对吧？你明知道这是坑客户的，你还去坑他，你良心不会痛吗？啊，这是来自灵魂的发问啊，是吧？良心不会痛吗？所以呢，你看这个问题无非就是说，我们是要站客户这边还是要站领导或者企业这边。那实际上如果我们按照这个思路去分析呢，我觉得两边都有它的道理，这就是一个两难境地嘛。那这个时候如果你真的要分析下去，就要看不同的情景，不同的情况啊。但其实呢，我们跳脱出这个思路呢，我给你一个新的思考方式啊，你可能会更容易接受一点。来看看我的分析。那首先呢，我给你的答案是什么呢？第一个我们要确定的是，这是一个三方博弈。表面上看，这好像是公司或者是领导和客户的利益矛盾，但其实这里面还有你的利益在里边呀，对吧？那其实你也要关注到你的利益，你的利益在哪里啊，是吧？我们刚才那个案例里面讲，你要给客户推荐这个他并不需要的产品，是吧？那他，你推荐给客户，有可能客户会买，有可能客户不会买。但这里面的问题是什么？你的利益也在里边。如果你真的坑了客户，他可能以后就不相信你了，尤其是保险这个行业，是这样的吧？比如说短期你可能是让他买了他不需要的，但是呢，保不齐后来他发现了，或者说他这个注意到说后来也没用得到啊，从来也没用过，他觉得可能有点亏了啊，那这个时候他可能就不再信任你了，那你明显就损失了一个客户，这个其实对于长期利益来讲肯定是不划算的嘛，对吧？所以呢，我们讲叫做利益，第二个要点就是利益不能只看眼前，还要看长短期。在这三方里面，你要很重要的一点是想一想你的利益，以及要想一想你的利益是长期利益还是短期利益啊。无论对谁负责，都应该优先考虑对自己长期利益有好处的选项吧。所以你看，我们回到刚才那个案例里面来，我来跟你讲。第一个，在刚才那个保险公司的案例当中，如果你真的坑了客户，那可能就是坑了你的长期利益，因为这个客户以后不再信任你了，你不单损失他一个客户，还有可能其他客户，对吧？这个潜在的客户有可能被他介绍的他都不介绍了，那这个利益你要想清楚。当然这有可能你确实推荐完了，对吧？然后呢
这个领导可能拿到了绩效啊，其他伙伴可能拿到了绩效，你可能得到了短期利益，但是可能对你来讲其实长期利益是有损害的。所以呢，我的建议是什么呢？你可以推荐啊，但是呢不要那么强力的推荐，对吧？有一个讲法叫做，对吧，有一个讲法叫做，你有开枪的，如果你是个哨兵，对吧，就是真要面对无辜的人，是吧，这个人家下令你开枪，上司下令你开枪，你有开枪的义务啊，对吧，但是你也有把枪口抬高一分钟的这个一寸的义务嘛，对吧，你可以开枪但别打中就完了呗。所以这种推荐叫做什么，你可以去推荐，但是不要那么强力的一定要人家买，是吧，这个呢我觉得你要看清楚你的长期利益和短期利益的问题。所以有的时候呢，我再给你举一个别的例子，其实对于公司来讲也是一样的，对吧，有的时候因为我们自己在培训公司，教育培训公司，我自己对这个案例是特别清楚的，经常见到，就是有一些学员啊，有的时候公司会做一些打折的活动啊，或者促销这类呢，很多公司都会有阶段性的，比如说什么节假日了，什么节日了，什么周年庆啊，可能就会低价卖一些课程，他有促销的考虑在里面。然后呢，很多同学就会遇到这样的，就学员他就会可能不在这个促销阶段，他也会要求，是吧，也会要求这个课程顾问说你必须给我打折，不打折就不行。然后呢，课程顾问就来找我说，老师怎么办啊，我一方面如果我是挺想帮这个学员争取这个打折的啊，但是呢这肯定会损失公司的利益。我就跟他说，我说不，其实这会损失你的利益，因为如果你这次同意了这个客户啊，他打折的要求，那么你要思考的是，以后是不是所有这样的促销你都要给他打折，哪怕不在时间点，因为你已经破了原则了嘛，是这样的吧？那他以后都来找你打折，你打不打折？第二个是，如果你这样做了，你部门里面的其他人是不是也要违规呢？因为不在这个我们打折的政策范围内，你一定要这样做，那很有可能长期来看，这就会引起部门和同事之间的恶性竞争，实际上大家都不是赢家。那你要为了这样一个客户破坏规则吗？你要想明白这个代价是多少。所以有的时候你会看到，我们讲说我们到底是要站公司还是站客户，其实都不是，我建议你站自己，你要站在自己的利益去思考这个事情，我应该怎么处理，对吧，能让我的长期利益得到保证，能让我在这里面不是很为难，不是很痛苦。所以很多时候啊，在这种两难的境地下面，想一想自己反而能想得更清楚一点啊，这是一个我们讲新的看待这个问题的视角，希望能给你一些启发。好，这个问题呢我们讲到这里，来最后总结一下啊，叫对个人职业发展的启示。第一个呢，其实这是一个所有这类利益的冲突，其实是个三方博弈，一定要考虑自己的利益啊，你的利益偏重哪里，那么你就应该往这个方向看，包括要跟这个看你的长短期利益结合来看。第二呢，就是我的建议是活在真实的世界，不要盲目听从他人的说教，因为很多时候人们会说你一定要有职业道德，你一定要站在客户的角度啊，有的又会说谁出钱你就应该替谁说话，这是天经地义的，他们说的都没错，但他们说的都是没有站在你的利益去想，对吧，他们都是在二选一，非黑即白的选择。所以活在真实的世界里是要有自己的判断的啊。所以呢这两点建议呢，希望对你有一些启发。那好，今天这个主题呢我们就讲到这里。最后呢还是要推荐一下我们的企业公众号啊，言之有理，欢迎大家扫码关注，每周我们都会更新新的学习资料和一些职场报文啊，欢迎大家扫码关注。好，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结束吧，谢谢大家。